哦吼，猪哥搞空调，只搞辣空调。大家好啊，我是猪哥。今天在一个新装修的公寓这里安装一台华联 1.5P 的变频空调。房间还没装上空调，客厅倒是先装起来。哎，你说奇不奇怪呀？嘿，有意思，挺有意思的。安装这一台空调什么费用都没有啊，全程免费安装。什么叫真正的免费安装？看完这个视频你们就知道了。空调孔也有了，支架客户自己也自备了。空调外机装在阳台，也不需要高空作业。原装的铜管3米长，装在阳台的外机，铜管还有长的。其实作为一个安装师傅，安装空调有肉没肉都要安装。你也没有权利去挑有肉的单子来做，对吧？其实这个工艺我前2个视频都有发过，客户是3两台这样子一起买的，买回来他不一定装，他需要装的时候再联系我们，哪怕1台2台都要过来安装。今天装的这一台虽然说没有任何费用，但是他这里不单单1台嘛，别的还有的嘛，有些户型，有高空作业，有加铜管的，这些都是肉嘛，对吧？哪怕没有费用，这一台空调装起来也很轻松啊。这个时候广东的气温已经下降了很多了，今天都要穿外套了，要不是干活的话，不穿外套真的是有点凉啊。所以这个时候家用空调有单子做已经很不错了。看了一下时间，上门就20分钟不到，内机挂好了。其实这个速度算慢的了，主要是今天没有什么活，慢慢悠悠的做，也不赶时间。干完这一单，回去喝下午茶。用户自备的支架，但是没有膨胀螺丝，也没有击脚螺丝。你们猜一下我会不会倒贴膨胀螺丝、击脚螺丝安装这一台空调？评论区打出来。外机支架打好了，铜管也卷好了。我搭档他说他自己来上外机，那我就在旁边帮着扶一下梯子。这个外机装得高，这边阳台还有一条横梁挡住了，接线接管都比较费劲。空调外机顶部离阳台的天花最多只有3-4公分的空间而已。你们肯定就会说了，为什么装那么高？到时候维修怎么修？你们又会说，如果外机主板坏了，那怎么换？是不是要整个外机拆下来换？这些问题不是我所考虑的，毕竟这是客户自己要求装那么高的。如果能装矮一点，谁愿意装那么高啊？我装矮一点，我自己操作不好一点吗？装那么高，我接线接管都费了我很大的劲。你们以为我想装那么高啊？客户为什么叫我们装那么高？客户自己也知道，他这里的楼层高度只有2.8米，现在空调外机的支架就只有2.1米2这样子而已。如果装得太矮了，空调外机难看不说，这台空调如果有人说修不了，那我只能说你能力不行，改行吧你。哎，今天少挣几百，生活没精打采，拜拜。